朋友们，你说老弟幸运不幸运啊？我翻了好几个山头啊，在这嘎碰着一片啊，全是蘑菇。媳妇儿，你看媳妇儿，看这，看这安啥蘑菇带劲不？看，看你在你脚边，你瞅那。哎呀，这还有呢。你呀，你可真是能找啊！啊，一天啊有800个人呐，有800人奔着路过，让老弟发现了啊。这蘑菇啊，翻了好几个山头我才找着你。你瞅瞅啊，全是。哎，看那蘑菇。媳妇，你到这儿，你到这儿，你看这一大堆，来，你别到那儿，来，你到这儿来，看这，哎呀，来，你下来来，看这蘑菇，看，好带劲看这，你往这头来，来，过来来，看这，你看这全是，看这大腿啊，看这，你看这。全是，啊，这回老弟是发财了，我装不下了，你找咱妈再拿筐好了。我拎来了一个筐，啊，能装吗？你瞅那全是蘑菇，你瞅那，这还有满山遍野，全是二茬蘑菇。那，哎呀，那得看这，哎呦，今天老弟是掏上了啊！老弟今天是掏上了，我跟你说，今天是爆筐的一天。喜欢老弟的啊，你就给老弟点红心加关注啊！老弟啊，领你要天天上山采蘑菇，看这蘑菇。啊，随手就是一把，看，随手就是一把蘑菇。行，别说了，快捡吧。来吧，捡吧，捡吧。对，一会儿人多，人太多了，赶紧捡，快来。